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羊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观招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止于至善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飞，莲花处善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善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。学至中庸病，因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智慧点灵台，应运开台万象灾，善智慧蓝蓝，立身行道内外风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悟但改路善科，科成过后古海涛，是龙及公甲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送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神不颠。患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分力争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有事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顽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会救九六众园林。了却人生生死生路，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时刻熟。一刻在破三刻，四刻五刻，六刻七刻，八刻九刻时刻熟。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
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在消劫除大道尊，修身化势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一生下凡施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移盈，阳光普照到德阳，万般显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止于至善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祭杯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赞六金身照世间，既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托普之，学至中庸病，心存法经莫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灾，善智慧蓝蓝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你正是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悟但改路上科，科成过后无海淘，是荣及功甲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善云，奉行真经托普伦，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炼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佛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，济公佛佛曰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悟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堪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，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毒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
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烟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绪，滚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摇酸一马练浮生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清点魂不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鲁为将帅，青莲红法显神通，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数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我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真，吾王赐令记下身，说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回盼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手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印女红师庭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弥勒祖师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
国泰民安，是所至道，是所至道，圣旨昭阁采纳，圣旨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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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师弟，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。谢谢世如导读，经还有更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哦，诵经回向。后学刚刚有一点点讲错了，晚安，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晚安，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护理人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，感恩感恩。我前面是的，很优秀的前线哦，感恩啊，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坛师慈悲，各位点坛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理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线们，大家晚安。